分院长叫收啊，这副院长吼暂时代理的。不过吼，真久就会使负责啊。毕竟吼，伊是副马爷呢，嘛是恁家己的人诶。哎，科院长，哇，你真的是青年才俊呢，我真正有够厉害啦。科院长，你一定有着咱的基层医院吼，带来更加好的发展呢，恭喜你呢。科院长真正是万国之光啊，恭喜恭喜，恭喜恭喜，恭喜！多谢多谢。我只不过是暂时代理，真正让这间病院发展起来，才是各位主管。以后请大家多多指教。白白拢是伊啊，那会换一个办公室？这伊也得感觉特别舒适，敢不敢哦？就要飞起来啊！飞啊飞，飞到董事长位。什么叫做飞到董事长的位置？白白，这董事长是你，我的意思当然是讲。我想要赶紧陪到你的身边，陪你做伙打拼，让咱这间病院在风风雨雨当中啊，会当重新靠稳脚步。展宇，你爱会记哩。虽然今麦是代理院长，也唔过院长这个职务是荣誉，嘛是责任。你一定要好好表现，让天天的爸爸会当好好安息，嘛会当让替咱家做个表姐。在看守所内底，袂阁烦恼病院的代志。那是当然，我一定会做好一定的工作，让你以我为荣。也毋过，即摆上重要的就是想办法甲表姐救出来。若无吼，伊若是真正予人定罪，安尼就害啊！我真正无法度想，假使讲病院若是无表姐，是会变作啥款？要安怎救出本院长？我嘛是一直在想办法的。今嘛上要紧的，是要先解决咱病院的财务问题，赶紧趁钱，甲基金会财务快甲补起来，安尼才会当替伊解套。你讲这么轻松，也毋过今嘛钱就是等袂过来，那么是安怎要投用？借问一下，要安怎解决病院的财务问题？你袂记哩啊？咱遐阁有一只，也袂生两个金鸡母，叫做伊碧波。最近发生遮尼济代志，伊碧波的进度已经停落来啊。我感觉，咱袂当阁安尼拖拖刷刷，咱应该赶紧行动，予气势到位，开始营运。也阁有，卡气势集团下做新产伊碧产品，卖赶紧生产上架，安尼做。唔，那会当予咱这年病院早一日东山再起，阁会当哦，伫小短时间之内赶紧趁钱，甲基金会财务快快补起来，嘛会当成为上趁钱病院。也唔过，这嘛是爱资金啊，即马托给咱的钱拢已经付袂出来，咱要去倒位生钱去做移民部门啊？代志已经走到这个地步，看起来无找人离过嘛无法度啊。是等伊今摆上就要来啊，咱一定好好甲伊商量。但是 Kiss 集团会当一个咱的便宜，资金的问题马上能解决。表姐跟沈曼娟真有交情，唔知影沈曼娟是唔是会计的副兄，请徐董跟他合作。曼娟今摆对我。刚才也是真不满，唔知伊敢会带我斗相共。为滴哦，只要 Kiss 集团甲病院关系愈来愈好，我甲曼娟都愈来愈有机会来哦，嘛会当赶紧推动伊比产品发力生产，我嘛更加有机会点点啊摊饱来。当时就好，一定好。
小等下甲一当讲煞了后，咱去食一顿好料的。这可能想要操劳啊，无管定定胃痛，我会好好替你顾煞顿才对。讲你要动手术，啊，那伫门外口，即摆刘英伫门外口动手术了。你真害呢，连师大你也要骗？哦，无同款啊，遐生意长啊，阿小妹免管啦，连小妹你都无插鼻炎。最近哦，这林北医哦，实在是内忧外患。查小查干点方式药都去用修啊，而且哦，因为周转方面马上就有问题呢。你也拜哦，是医美部门的窗口，爱常常来顺顺看看。若有发现到有啥物任何的问题，一定要马上甲我报告。绝对吼，袂使去让因拖累。嗯，好啦，我知影。是柯展玉的爸爸妈妈，那会敢那要跟柯展玉老冤家啊？你啥要骗我？妈，不是啦。是董事长，那呢，咱今嘛都赶紧入去讨论气势集团离过这里便宜的代志。我看我需要重新考虑啦。是董诶，你唔是最有兴趣诶，所以。这话伊跟阮讲，我也想要讲，是因为咱双方面已经谈论足久啊的分享，而且我嘛无想要失去责任病院这个通路甲平台。也唔过哦，责任病院最近哦实在问题不断呐，加上我头拄啊看到恁两个人对爸母迄款的态度吼，所以我认为。暂时无搁讨论的必要啊！是董事长，你完全误会啊啦！啊，阮爸妈哦，因就是较大脑空，讲话较红声，啊，阮兜的人哦，拢惯是安尼讲话啦，绝对唔是咧冤家。是啦，啊，我甲阮大家官常常咧斗嘴角，私底下阮的感情足好诶。啊，拄只安尼是阮兜一种情趣啦，阮绝对无对是大人无礼貌。干嘛呢？也唔过。我头拄看到的不是安尼呢，头拄啊，我是看到有人要拍死蛇，死蛇佫反倒转来要呛声呀。我嘛做人的爸母，我实在想拢无。啊，这款恶劣的死蛇，是谁哪有在条爬到遐悬的？这让我吼对责任病院哦，真无信心啊。即马连已经签约的医美产品的合作，我拢想要停止的。齐董诶，请你莫误会，公还公，私还私，哪会当甲阮家的叔叔、甲公叔陈志辉讲呢？而且吼，你若是甲阮合作立股，我保证，阮开的条件，你一定满意的。我有我的想法甲做法，规日。我今日也无想要阁讲啊，慧珍，齐董，齐董哎，好好一个合作案，